因为唱 KTV 有什么必点的歌吗？我觉得必点通常都会放一些就是像风筝啊，然后唱 KTV 有什么必点的歌吗？必点的歌哦，要看是去唱中文的 KTV 还是日文的 KTV 耶。中文 KTV 的话，我会必点的有那首叫《江湖何在》，霹雳布袋戏的歌。好酷哦！因为之前有跟人合唱这首，所以有偷偷记起来怎么唱的。那我可以问日 K 有必点的吗？可以吧，Senso，我喜欢这首。哇，你跟我一样，虽然我没去过几次日 K，但我必点也是这首，我最爱这首。真的，这首好棒，我喜欢。バカだな、私始めるのよ。これは戦争。嬉しそうな君を見るなんて。切なる恋。それは罪。見せてあげる私の想いよ。